今天的 ISRSALX 听脚记的演示中，我们将使用内置的嵌入式机器学习核心进行倾斜角的计算。表中附有两个设备，我们准备了一个参考表，用于设置倾斜角度，这个表的精度超过 0.04 度。第二个是我们的数字倾角仪 ISRSALX 固定在参考表上。我们现在用 ISRSALX 的机器学习核心应用程序做演示，该示例的机器学习配置文件可在我们的 GitHub 上找到。机器学习核心是可以输出一个八位的以2的补码格式输出的256个数字，来分别对应传感器的倾斜角度。此机器学习倾角检测范围是正负20度，步径为 0.1 度。参考倾角计在显示屏上显示出数值，机器学习核心的转换数值输出显示在 GUI 的左侧。请注意，此示例使用未校准的传感器数据。ISRSALX 的精度很高，无需任何校准即可达到。